Pizza 的英文应该怎么读？很多人看见字母 Z 或者说 Z， 就本能想把它读成汉语拼音 z， 也就是把这个字读成 Pizza。 而熟悉英语自然拼读的人则知道，字母 Z 在大多数单词中读 Z， 比如 Zoo、 Lazy、 Amazing、 Freeze、 Size、 Jazz、 Gaze， 所以也有人把这个词读成 Pizza。 但很可惜，这个词来自意大利语，便指馅饼、蛋糕，所以中文也译作意大利馅饼，属于外来语，所以并不符合常见自然拼读规律。它的正确读音是 pizza， 也就是说这里的 zz 读 z 的音。你读对了吗？哎，你说 pizza 音译为 pizza 是不是更好呢？但听上去哪里怪怪的。